Hello，大家好，我叫陈经纬，我跟我的伙伴 Carlos Rodriguez 是这次旋转犀牛最新的动画作品《山川壮丽》的声音设计。那这是我们第二次与导演合作，我们觉得这次的作品对我们来说都是个很特别的体验，所以说想透过这次的机会呢，跟大家分享我们是去如何创作《山川壮丽》里面的一些环境音啊、音效的部分。那所谓的声音设计其实包含了很多面向，我们这次主要负责的就是有3大块的声音是我们去处理的。第一个部分就是拟音，像之前胡定一师傅他所负责就是把动作声音啊，或者一些小的一些细节的部分，透过去模拟那个声音去把它放进去动画里面。第二个部分也就是重要的环境音，因为你知道动画的本身的话呢，就是所谓的你没有任何声音一开始嘛，所以你必须要去建构出这整个导演想说的一个故事当中整个环境的感觉，让观众可以更快进入到那整个世界当中。那在这边是先跟观众说声抱歉，因为我在我自己家里面录这个影片，导致因为环境限制的关系，你会听到一些比较奇怪的，像说滑鼠 click 的声音嘛，或者是一些奇怪的声音，那要请大家再多多包涵一下，谢谢。那最后呢，就是讲声音设计的部分。那声音设计的话，就包含了所谓的硬效果，也就是 hard effect 这一块，就像说车子啊、门声啊这些比较实体的一些音效。第二个部分的话，可能就是所谓的比较虚幻的，就是声音设计的来源，像说就是你怎么去设计一个虚拟的生物啊，或者是一些比较奇幻的现象等等。那我希望通过这些影片当中，可以跟大家解释一下我们这次为什么这样的创作，大概是这样子。那我们第一个来讲的就是我们声音设计的部分。那这次的合作呢，导演是希望说以一个比较写实的音效去做处理与创作的，但是呢，在某一个片段当中，他们是需要一个比较虚幻的空间。那这个时候呢，就变成是说，我们必须要就是想说，怎么样去处理呢，让它可以不失写实，又可以得到一种虚幻的感觉。那我们得到的想法就是，其中一个声音设计的设计方法就是，我们观察大自然中所有发出来的声音的部分呢，然后呢，我们去把它结合到一个完全不同画面当中。现在这个画面其实一开始看的话呢，那看到的画面其实只是一些很单纯的海风经过的声音，可是我们觉得我们应该加点比较奇幻的声音呢，然后它可以建构出传达给观众一个资讯，是说它现在其实已经进入一个比较虚拟的社会当中，所以呢，我们基本上呢是把一些大自然听到的声音结合进去，像说不止就是一些鸟群经过的声音之外，比较特别的是呢，我们这次还决定说把一个制造出比较一种祥和的感觉，所以说我们就把所谓的鲸鱼的一个低鸣声，然后把它经过一些调整之后，然后变传出来这种祥和微弱的声音的感觉，我们来听听看。对，这就是所谓的，就是一般来说，就是我们听到的关于就是鲸鱼的声音呢，却可以在这样子的方式能够去呈现出一种比较祥和的气氛，这是我们所要表达的感觉。那第二个呢，就是所谓的就是带到这样的一个是一个非常奇幻的生物里面。那这东西呢，我们先不要剧透的话呢，我们就是单纯讲说，是一个非现实当中可以看到的生物才对。当然了，你在现实中也不可能看到这样的生物，所以说这东西的话，那我们要怎么去创作会比较好呢？那这个时候呢，就必须就是说，我们依然是要营造就是导演希望一种比较写实的感觉。所以呢，我们对这个生物的话，基本上是主要进行就是都是使用大自然听得到的声音的话去进行的一个创作。但是比较特别的是呢，我们把这个神秘生物呢，去把它拆解出来，它的每个动作啊，像它的手臂啊，它的那个肩膀的声音啊，它的眼睛眨的声音啊，它基本的一些sú动的声音，
还有最后就是它基底，就是因为它毕竟是个大的生物，所以我们希望能够把它的基底铺陈出一个比较庞大的感觉。所以说，我们就经过这些的小细节去设计呢，去把这个生物给建构出来。那一开始的感觉大概是这样子。我们先来听听看一开始它在整体短片当中的声音大概是怎么样。可以还给我吗？然后我们把它拆解开来之后，大概就会是这样子的声音。就是基本上呢，我们希望建构出来的感觉，就是让观众感觉到是说，让它是一个栩栩如生的感觉。所以因此，我们把整个结构都拆开来之后呢，希望能够带给观众一个比较让这个生物活过来的一种感觉。然后我们也会使用大自然会出现的声响，像是树枝啊、石头的滚动，还有一些低沉的脉动声，去建构这个生物，让它感觉有如从自然界生出来的生物一样真实。这大概是我们当初创作的一个理念。这只是一些非常基本的介绍，那希望能够让观众可以更了解说声音设计会做什么样的事情。那在接下来会陆续介绍拟音跟环境音的部分，希望到时候大家会喜欢，请大家多多支持这部《山川壮丽》，谢谢。